马思纯、白敬亭主演的电视剧《你是我的城池营垒》第34-35集预告，米卡帮助邢克雷解决沈佳宁的事情。一段爱情小白经过不断摸索探讨，总算是出师了，还叫起束文波谈恋爱来。邢克雷好自恋啊，说自己是世间少有的绝美男子。一起去海边休假的计划泡汤了，邢克雷出任务，米卡感染病毒后发烧咳嗽，面临被隔离。看来剧情虐完男主，这是要虐女主了呀。比武场上噼里啪啦一阵密集的枪声响起，战术玩起来了。邢克雷微笑着说，现在自己的状态不玩战术赢不了啊。队友们分别给庄队、邢队加油。邢克雷跑到预定位置，举枪射击。他之前由于手抖有心理阴影了，这次开枪速度较慢，好在10发子弹全中红心，庄队也毫不逊色。邢克瑶告诉克雷，他为了报答对沈队的知遇之恩，把沈佳宁姐俩留下来治病。可是他俩现在粉墨登场，在医院里各种折腾，不但找米卡的茬，还编排邵雨涵跟米卡的绯闻。邢克雷有点过意不去了，表示米卡也没跟他说过这事啊。米卡告诉沈佳宁妹妹，自己不生事，但也并不怕事，如果她再欺负人，自己也不会再让着她了。如果她再编造谣言，下一次米卡会把警察叫来。看来米卡为了减轻男朋友的压力，决定自己来解决问题了。正如邵主任所言，米卡成长了，对自己的情绪管理还不错。阮青夏听到邢克雷休假，心里不舒服，想着束文波休假还拒绝他，小夏就问米卡，这是为什么呀？米卡觉得这顶多说明束文波是第一次谈恋爱，没什么经验。小夏心里不平衡了，说那邢克雷不也说自己是第一次吗？邢克雷表示自己的确是第一次啊，再说了，这世间能有几名他这样绝美的男子？这极度自恋的话语一说出口，米卡和小夏同时将目光转到邢克雷身上来。束文波跟米卡和邢克雷分析自己的恋爱经历，说跟小夏一起去看的那部电影是爱情片，他还买了爆米花套餐，座位也很好啊。邢克雷听不下去了，这不是重点，谁问他这个呀？主要是他们都干什么了，有没有牵手？束文波表现出很惊讶，这么洪水猛兽的问题怎么就从邢克雷嘴里讲出来了？很明显牵女孩手这事对束文波来说还太早了。米卡笑着问他买了几桶爆米花啊？束文波伸出2根手指头，这可把邢克雷着急坏了，问他怎么不买一车撑死自己啊？米卡开始给束文波做示范了，是这样的，一桶爆米花放在这里，然后呢2个人一起吃。米卡边说边做出去桶里抓取爆米花的动作，这时邢克雷的手就很自然地抓住了米卡的手，懂了吗？束文波意识到原来是这个意思啊。米卡又问，那后来比武结束后他又干什么了？束文波说庆功宴结束以后，他就跑出去约小夏吃晚饭。小夏可高兴了，说随便吃点，然后想去山顶吹吹风。束文波认为太晚了，这肯定影响休息，而且夜里山顶风那么大，肯定会感冒的，还是别去了。他就赶紧送小夏回家了。然后他去了趟洗手间，等他出来的时候，小夏就不见了。束文波这番话语让邢克雷听得很着急上火，米卡则吓趴在桌子上了。看来对于束文波谈恋爱不能操之过急，要慢慢引导了，希望可以慢工出细活。邢克雷说还有2天假，要不然跟米卡一起出去玩吧。米卡觉得他俩能够碰到一起休假好像挺难的。
邢克雷也这么认为，因为他们的职业没有办法迁就对方。米卡建议后天他们去海边吧，邢克雷赞同。7. 领导给邢克雷分派任务，让他们赶快集合上车，先往路程，路上可以讨论。邢克雷一边拿着行动计划，一边给米卡发信息，队里今天有事，不回去了。正在医院上班的米卡听到桌子上手机响了，就乐呵呵地走过来准备查看。这时同事慌慌张张过来，问米卡现在下楼吗？米卡说正好帮7号床去办理出院手续。同事有点事情，让米卡把这份病历交给主任去做对照。主任正在急诊看一个病人，快去吧。邵主任告诉米卡，有一病人家属到急诊了，咳嗽得厉害，有发烧症状。后来得知是刚从中东回来，疑似是中东呼吸综合症患者。8. 邢克雷安排抓捕行动，让文波和徐对手在前面，罗婷带人守后面。李念、文静、小张跟他一起进去。看到有人破门而入，犯罪分子慌乱逃窜。别动！警察的示警之后，经过一番近身格斗，队员们用手铐住一个个犯罪嫌疑人。邢克雷跟大家分析，向露露和吴科明早年都是在广西一带活动，而且向露露早年也被警察逮捕过，所以怀疑他俩根本就是认识的。9. 病房里，米卡开始感觉不舒服，不停咳嗽起来。他拿过来测温器放在耳朵上给自己测一下，体温显示 38.7， 明显是发烧了。同事欢快地喊着饭来了，过来准备换班。米卡赶忙将病房的玻璃门关闭，让准备来换班的同事和邵主任别进来。邵主任很奇怪，问米卡这是怎么了。米卡说自己咳嗽还发烧，出现了需要被隔离的症状。病人带着呼吸机，请邵主任判断病人是否需要被隔离。同事没当回事，说着隔什么离啊，边说边握着门把手准备开门进去。邵雨涵看到咳嗽不止的米卡，赶忙按住同事的胳膊，不让他开门，同时提醒如果进入病房需要穿上防护服。看来问题严重的米卡很可能已经被感染了，面临被隔离。